哇塞，他睡得真香。错，这可能是睡眠在报警。打鼾憋气，白天犯困，晨起头痛，这可能是睡眠呼吸暂停。睡眠呼吸暂停危害较大，长期可引起高血压、冠心病、心力衰竭、脑卒中等心脑血管疾病，引起认知功能下降，并因夜间缺氧增加猝死风险。常见病因包括肥胖、上气道解剖异常，如扁桃体肥大、鼻中隔偏曲、年龄增长、长期饮酒和服用镇静药物。若出现严重的间歇性鼾声、呼吸暂停、夜间憋醒、晨起口干头痛、日间严重的嗜睡和注意力下降，应及时就医，别把危险当熟睡。